查询系统。不过在讲这个之前呢，我想先讲一个稍微简单一点的，因为这个难度当然相对的还是又比之前的可能稍微再难一点点啊，不过应该也差异性不大，还是会需要先录制剧集再来修改哈。那另外有同学问的问题，在其他补充范例哈，在单元下面这边，那你们可以看一下入门。入门里面同学问的几个问题我觉得还不错啦，就至少了解 VBA 的相关做法。里面的话请各位找一下那个范例里面有个买超与卖超标示，那这个练习题在这里，所以你把它点两下，这边有个下载，下载下来之后的话进并且把它打开来，它这个题目里面需要，它的问题是这样，它需要做什么呢？第一个你们把它打开之后，不过特别注意刚好同学问到那个问题，就是那个VBA 到底写在哪里这边本身就有 VBA 的 module， 记得每一个后面都有档案名称你不要犯错地方自己的同学是这个像捐款明细刚刚的程式，有的同学把它写在别人那边去，那你怎么知道哪一个是哪一个？你干脆全部关掉算了，有没有？关掉完之后再开，像这个如果你要写在这里，你把它打开确定就再写在这里如果说你还会有一个的话，你就先把这个坑关掉嘛，你再去插入，这样买超卖超那这个买超卖超的这一题请各位待会可以把它下载下来。那同学的这个题目的需求是这样，各位可以看到完成结果，他要的是什么？把有买超卖超的用什么呢？黄色帮我选取起来。OK， 那意思就是说在买超这个里面所有的股票名称。那我要知道的买超哪一些呢？是 buy， 这个 buy 里面的话，这个有的话，帮我怎么样呢？把它做一个，不过以前的做法的话，你可能要 Ctrl C， 然后在这边买超的地方 ，buy 就是买超然后在这一栏里面 Ctrl F，Ctrl V 寻找，找到对不对？然后做什么呢？把这一个把它怎么样呢？填一个颜色好了。那可是问题来了。你总不可能说再换下一个 Ctrl C， 然后在这边 Ctrl F Ctrl V， 然后再找下一个那这样很久所以有没有什么快一点的方法？其实这一题当然解决问题最好是不要写程式，对不对？除非说你实在没有方法。所以这一题其实主要是这个是一个总比一个我们要找的，这个是要找的，所以也就是说这个常遇到如果你以后遇到两个范围的比对，我想要知道说呢，这个范围里面我要找的东西如果在这边出现的话，帮我把它做一个底色的填满那这个地方该怎么做？当然如果你没有更好的方法，你只能突破炼钢，那你要花很多时间嘛OK。 那另外呢，当然有个卖超啦，卖超就 sale 这个地方OK。那不过原来的资料在这里了同学是把它就像散乱在这里不过我建议各位如果你要在处理资料之前，请记得先把资料变成这个 Excel 的一个正规的一个格式。所谓的正规格式就是说如果他这边买超在这里，他卖超在这里，我建议你干脆把买超放一个工作表，卖超放一个工作表。因为我刚开始光看到这个，我都觉得到底资料在从哪里在，我还要再找一下。那里面就有工作表，你为什么要全部放一起？所以还有什么 buy， 它也是放这边一个，你倒不如放一个工作表给他嘛。OK， 把它稍微做个分类再来做处理才比较简单。不然的话，你直接在这边处理的话，其实反而增加了那个程式处理的难度啦，而且还非常难。你这样处理实在太麻烦。OK， 所以请各位想想看有没有什么方式，最好不用写程式如果说你用 VBA 处理也 OK 啦因为什么？最好是一键完成，所以这边最好有个按钮按下去，全部都帮你填颜色填好了那有什么方法请各位想想看来画面先还给各位一下最好是两个按钮这两个按钮，一个是买超标示，一个是把它清除掉，这样就完成了 OK 不过呢，特别注意其实我这个地方呢，并不是用写 VBA 的，其实是录制剧集。那我其实利用里面的函数就可以解决了。
所以如果以后你遇到两个范围哈，两个之间范围的比对的话，那我建议哈，你可以用一个函数，在旁边先做。插入函数里面呢，你可以利用统计里面有一个叫 conif， 这个 conif 呢哈，还蛮好用的。那 conif 的意思是什么？按确定之后，有没有在旁边这个区域2的地方，它会有个 range。第一个 range 指的是你要去找的那个范围。 指的是什么呢 ？by 里面，所以你把这个 by 里面点一下，然后从哪个地方呢？从上面哈，从那个A2 一直到最下面这个范围里面呢，你要找什么？找前面的东西。所以第一个你把范围给他。不过我是建议啊，如果你要选一直到底下啊，它这个往下不知道到多少，到这里。不过有的时候你会发现哦，它会选过头。 有没有？哎，有时候拉来拉去，我是建议啦，一个方法，一我的习惯哦，一定是先点 A2， 那底下的话配合那个 Ctrl Shift 向下，这样选会比较快，不然的话，有的时候你要不要拉来拉去，而且如果你资料量多的话，几万笔有没有？你要就拉拉拉，哇，跑好久还没到哎，对不对？所以用 Ctrl 先点 A2 有没有？哦，再 Ctrl Shift 向下就可以了。我再做一次给大家看，这边。 最近使用过的哈，然后一 range 啊，切到 by 对不对？它会 by 惊叹号，游标先放在 A2，Ctrl Shift 向下，这样就选完了。OK， 这一招还蛮管用的，因为很多地方哈，你只要选一个范围，用这一招比较快。Criteria 的话呢，记得找什么，在这个范围里面帮我找找看有没有有答，如果有有答的话，那就是帮我把它怎么样标示起来。 OK， 所以基本上哦，它就会帮你怎么样，按确定之后向下填满。如果有找到的话是一，没找到的话就是0。OK， 所以哦，你会发现哦，我还蛮喜欢用 conif 哈去做两个范围之间有没有存在资料的比对，因为它真的还蛮简单的，而且很快速。好，所以特别重要，你要找的去哪边找？去 by 里面找找看，有的话呢，它会告诉你一。 没有的话是0，那可是第二个呢？我要怎么样去做标示哈？游标放上面，利用下一个功能，资料里面的筛选。各位应该有用过这个啦哈，这个功能也非常好用。那筛选意思就是说我帮我游标放那个 G1 对不对哈？帮我找出只要是一的就好了，0不要显示出来，按确定。再游标放在这个有没有？其实应该是 A5 了哈，因为它那个 A2、3、4 它是。 嗯，把帮你把它折起来了，所以它是躲在里面，把这个范围知道怎么样，做一个常用里面的那个什么呢？也许填一个油漆好了，填一个黄色。那填完之后，它会针对你现在有没有现在是一的填颜色。那最后你要做什么呢？再回到资料里面的筛选，把筛选怎么样取消掉？取消就是再按一下。 哎，这个时候呢，游标再放回去，你会发现哈、哦，只要是一的，就帮你怎么，帮你做那个标示了嘛。那最后当然会多一个什么呢？这一栏删掉就好了嘛。OK， 有没有发现最后做完了？哦，哎呦，应该不会很困难吧？哈、哦，康一幅。所以我刚刚只有用两个功能，一个是第一个用 康一幅， 第二个用筛选。 那另外当然你也可以怎么样，再产生那个刚刚讲的就是那些功能，如果你当然你要写 VBA 的话哈，当然也可以，这边是一定可以写 VBA， 可是哈，如果你当然不想要写 VBA 花那么多脑筋死那么多细胞的话哈，那你就不过你如果半夜睡不着觉啊，你就起来想程式啊，可能想没多久很快就很想睡觉了。 不过真的，我是觉得，对于写程式，会吗？会睡不着？会睡不着。不过可能，哎，我是觉得还蛮好睡的，因为我会想很，可能用脑的方式吧，哈，因为是一直在想，那你可能如果一直在抗拒，就会睡不着。你要融入到那个程式里面，你就会很快就很想睡觉了。 哦、oh, ，OK， 那这个地方的话，最后如果你不想想程式，你可以把刚刚的动作录下来。
所以我刚刚是只有把那个动作录下来，录完之后呢，当然一样哈，可以把它产生用录制剧集啦。所以动作我想我就不赘述了。那我录完之后呢，我就再插入那个按钮，就可以把这个结果给做出来了，有没有？啊，你会发现它会闪动一下，有没有？那表示说呢，它里面其实是把那个过程录完了，也做完了。但如果你未来如果不希望有那个闪动出现的话，很简单嘛，就是在第一行加一个什么 application.scriptupdated 哦，等于 false， 它就不会闪了，人家也不知道说哦，原来你是用录制剧集的。所以其实你要用录制剧也可以啦，但是你要懂得怎么样，不要让人家看出破绽。OK， 所以这个地方的话呢，请各位试一下那个买超跟卖超啊，标示哦。不过城市这个地方也啊，卖超一样，好像也可以两个部分可以试做看看。来，画面先还给各位哈。这一题应该算是不算困难哦，因为这同学问的问题，我觉得这个如果工作上不会的话，那真的是会很辛苦。光处理两个资料到底有没有重复的这一件事情，你就很头痛。可是 我觉得康伊夫真的太好用了。如果以后你要比，因为常常我们会在想新的资料跟旧的资料到底哪一些会员，比如说这一期的班级里面到底跟下一期的班级哪一些是有重复出现的，其实用康伊夫两下都做完了。可是如果你不会的话，你光要用人工去比对，哇，你就头痛了，对不对？所以只要是两个范围之间或者多个范围之间的比对啦，其实都可以用 CONIF 来做这个比对，还蛮好用的，而且效率上面还蛮快的，有时候比你自己写 VBA 有时候甚至还来得快，就是说它可能有一些弹性没有那么大了，用 VBA 当然相对弹性比较大一些些，好，可以试一下。